董事大董事是来自国产实业公司的代表，甚至国产实业在里面的持股也超过38%，也就是说新航无预警解散，甚至到解散之后员工资遣费的任何决定都是由董事决定，也就是由其中一半的以上都是林家的人跟董事国产实业的代表人决定的。所以我们今天来到这边，就是希望透过给国产实业施压的压力下，逼得我们的国产实业的负责人也就是我们的林家的就是最主要的集团的首领，就是林绍兴出来面对我们。那我们这群复兴航空的员工其实已经是用尽了所有的方式距离我们解散至今其实已经超过一个半月。那在这一个半月之间，我们去了林明生家楼下夜宿10天，我们也去了行政院，我们也去了劳动部，我们也去了交通部，我们也去了总统府，甚至冲了进总统官邸。可是到目前为止，我们给政府的施压仍然没有办法让政府可以有压力要求林家可以解决这群失业员工的问题，所以我们才选择自力救济，用自力救济的方式来到国产实业去逼迫林绍兴跟以及他背后的所有林家企业跟林明生相关的人，就是出来去面对工会的诉求，要对国产实业这一个母公司造成实质上的影响。各位可以看到，陆续外面有车要准备进来，里面也有车本来要出去，他们现在一定会先跟我们冷处理，他车子可能就停在外头，他会先等。但是各位不用担心，我们坐在这里，他们也不敢跟我们怎么样，所以他们现在只能跟我们僵持，但是我们就必须要坚持在这里，坚持到这里。今天我们虽然坐了一个下午，都还没有办法让林家出来，可是大家要放弃吗？不要。是不是要坚持下去？对。抗争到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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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我们今天来到这里，我们从一开始就说了，我们不想要影响国产实业。可是今天我们只堵了一台车，他宁愿把这台车拿来放弃，他宁愿把这台车拿来报废。所以就像您说的，今天如果他可以放弃一辆车，他可以忽略我们，那我们就找这个机会，让他看看四个厂，他能够放弃掉多少厂。所有在里面的员工，700个会员，没错，一个厂需要我们多少人来参换？没错。今天各位在里面的员工，不要忘记了，复兴航空今天被国产放弃了。今天这个林口厂，就有可能下次他再用他的营运效能不佳而放弃掉你林口厂，到时候你就跟我一样站在这个门口，然后再被下一个厂长说我没有办法出力。所以我要跟各位说，今天要让我们在这里坐在这里，他就期望着我们自己知难而退，但是我们没有要放弃，对不对？今天他赶不出来，我们就还有在抗争的机会，对不对？对。我们手上拿着协巡林绍兴、协巡林明生的传单，我们在后面都帮你们贴上了双面胶。他不愿意出来面对，我们今天先礼后兵，我们来就告诉你，我们没有要影响你。但下一次来，我们就不会带着这样的善意过来。下一次来，我们就会让你们知道复兴航空员工有多么的走投无路，有多么的绝望，必须站在街头。所以各位，
等一下收好我们布条，拿着你们的传单，我们在离开之前，我们将这个传单贴满这个场，让他们知道我们今天来就是要挟取民生，就是要挟取民孝信。我就不相信国产机关找不到你孝信，拿出你的传单。